Hello， 大家好，我是 Suki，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那今天呢是一个我平常夏天怎么穿内衣的分享视频，集中回答一些大家平常最经常问我的问题啊。那之后呢我再分享夏装的视频，如果评论区有新来的朋友问同样的问题，就可以直接直入这里来看啦。那首先先来说到的就是我夏天最经常用到的 Bristol Six 这个牌子的胸贴，这个是囤货，所以还没有打开，就是我最近在用的已经穿在身上了。我真的已经自用并且推荐了好多年了，我自己都数不清我回购了多少个了，我绝对是他们家的忠实粉丝哦。那这款呢我自己都是在 Shopify 购入的，我不确定淘宝能不能买得到，就如果可以的话我还是比较建议大家直接去淘宝海淘，因为我之前好像也有收到一些同学给我留言说淘宝有可能有这个牌子的假货，因为胸贴这种东西它如果是假货的话，它就有可能材质是有问题的，就很容易引起过敏啊什么的，所以说还是一定要买正版的。那它呢是我用到过最不闷的胸贴，然后我自己来说也从来没有用它用到过过敏的这种问题。但如果说你是敏感肌肤的话，他们其实也有一个没有粘性的款式，但那款呢就你每次用的时候都得沾一点水，它才能沾得更牢一点。不过我觉得没有粘性的，就你平常如果动作大一点的话还是不太保险啊，就是有一定风险性，它是有可能掉下来的。所以我自己其实大部分时间或者大部分回购的款还是这款有粘性的。那这款呢它是有三个颜色可以选择，我一般是选这个最白的颜色，我拆开给你们看一下。那这款呢就是他们最白的颜色，基本上跟我的皮肤是没有什么色差的，除非你是穿那种完全透的，就那种薄的不行的衣服啊，就基本上日常我们会穿到的衣服它都是能够做到完全隐形的，而且它不会反光，它是这种哑光的。那关于它的耐用度呢，如果你天天用的话，我觉得差不多一个月到一个半月吧，具体也得看天气情况，就如果说天气太热出汗非常非常多，可能也会缩短一些它的使用寿命。那官方其实说它是可以洗的，但我还是不建议你经常洗，因为毕竟这种有粘性的东西洗多了你还是会多少把粘性洗掉一些的，所以尽量要减少去洗它的频率，就平常如果有出点汗就拿纸巾给它按掉，我觉得就可以了。然后关于它适配的衣服类型，我其实目前没有发现它有什么特别不能适配的衣服，就我平常的视频里面 90% 的情况大家会问我说，哎，这件衣服要怎么穿内衣的那种衣服类型，比如说像什么挂脖露背的呀，系吊带啊，然后把丝巾当作抹胸穿的呀，我基本上都是用的这款胸贴。然后之前我把丝巾当抹胸穿的时候，也有女生问我说是怎么固定的。那固定的话呢，我是最上面这一圈我是有贴那种双面胶式的，就是给皮肤用的那种双面胶，就把它贴在皮肤上面。但我其实目前也没有买到一个说真的非常舒服的，就多少还是有一点就是黏黏的那种粘感在这个地方的，我觉得没有好用到可以推荐给你们的地步，所以就暂时还是不推荐了。如果我找到什么特别好用的，我再来跟你们分享。但是这款胸贴我真的非常推荐，我在夏天穿衣服基本上是天天用，完全离不开它。甚至很多时候就是冬天穿那种比较厚的毛衣，你穿内衣的话不是侧面看容易显胖嘛，我都会在里面直接贴胸贴，这样你侧面看起来就会薄很多，就可以说是一年四季都不太离得开它。但是之前也有同学跟我反馈过说，像这种胸贴他觉得不是非常适合大胸的女生啊，因为没有任何塑形作用嘛，你贴上去该晃荡还是晃荡。那前段时间呢我发现也是同一个牌子啊，他们出了一个新款，然后我就立刻下单了。我不知道这款胸贴会不会对大胸女生友好一点的，我也不是非常确定啊，毕竟我不属于大胸的女生嘛，我就客观评价，你们就按需种草啊。那这个呢它的盒子会比较大一点点，因为它形状有点不一样，给你们看啊。我自己平常呢是穿一些那种非常柔软贴身的针织类单品的时候，我会比较喜欢用这个，因为它可以提升你胸部的位置，就可以让你胸部上面这个位置显得饱满一点。它的用法第一步其实跟普通的胸贴是一样的，就是先用下面这一片把胸贴住，然后拿住上面这一片往上拉，就根据自己实际需要的位置贴在合适的高度就可以了。我个人是觉得它可能可以一定程度的解决大胸女孩觉得贴普通款的胸贴胸容易晃荡的问题，因为它毕竟是有一定的固定作用的。那随之而来它的小缺点就是因为它在穿戴的时候有一个拉扯的动作，所以这款可能比起他们的经典款，就是我刚才推荐的那款，它会多那么一点点的异物感。我个人是觉得完全可以接受啊，但我觉得也有可能是因为我胸不够大，就是它这个拉扯的强度没有那么大，它的支撑度可能就比较强一点，就没有那么强的异物感，所以我不太确定啊。就以我对这个牌子的了解，我觉得应该是 OK 的，但是因为我没有亲身试验过嘛，就还是要提醒一下大家。哦，对，差点忘记说，就是它适配的衣服类型，它可以穿在深 V 里面，你中间多 V 都没有关系，但它不太适合平领啊，就是到这里这种平领，因为它上面这个有可能会露出来，就那种没有垫胸要求的平领的话，我觉得你直接贴刚才那种普通的胸贴就可以了。然后呢，关于我很久之前
前就有推荐过的 New Bra 这个牌子的内衣，我现在其实穿的比较少了，因为它比起胸贴确实会比较闷，而且它也比较重一点。但是呢，有一种特定的衣服类型，就是那种平领，但它需要一些胸部来撑住衣服的礼服或者上衣，那这个它就可以派上用场。因为它就算是最薄的款式，就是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就是它们最薄的款式，它比起胸贴也是有一定的厚度的，更何况它还有出加厚款，所以说我觉得也不算是鸡肋产品啊，只是说我现在几乎不穿那种类型的衣服，也没有什么场合可以穿啊，所以我自己也是很久没用了。那它呢，跟刚才我推荐的这款胸贴它不一样的是，这款呢它是提升胸部的高度，但它并不聚拢啊。但这款你看它中间是有扣子的，所以它是有聚拢的效果的，但它并不提升胸部的高度啊，就是完全适配的衣服类型是不一样的。那最后呢，来分享一件那种布料的可以直接穿上身的内衣啊，我最近新买的一件，也是看到一个国内博主的视频被种草的。然后因为我最近不是装修嘛，就经常在国内海淘很多东西，所以就顺便寄出来了。但意外的我还挺满意的，就是这一件。但事先声明啊，这个绝对不是广告，我每次推从某宝买的东西都很容易被骂，我真的不懂你们。某宝这种小商品真的很好逛，我不知道为什么非得是广告才能够推荐，反正我只负责分享啊，大家爱买不买。那这件内衣的名字我记得好像是叫什么蜜桃杯，我觉得淘宝真的取名都花里胡哨的，反正大家自己去搜一下关键字啊。那简单来说呢，就是在没有钢圈、上身相对舒适的前提下的一个聚拢无痕内衣。那它跟我之前推荐过的像内外这种普通的无痕内衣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它其实还是有点紧的感觉，你穿上身的，就是它在胸的下围这个地方，因为它就是要有那种聚拢的效果嘛。就舒适度方面怎么说呢，就我会穿内外的内衣直接睡觉，但我不会穿这个直接睡觉。还有一点呢，就是你夏天穿这种内衣它肯定是要比胸贴热的，这个东西没有办法改变的，不论它这个布料做得多好，后面做什么透气孔啊什么的，它面料就在这儿，就是你穿两层衣服它怎么可能会比你只穿一层衣服要凉快呢，这个东西肯定是做不到的。所以如果你是一个比较怕热的女生，你肯定是要注意这一点。但是这款它的优点就是它穿出来的胸型真的很好，集中又挺拔，又没有传统钢圈那么的不舒服，就是它可能会稍微紧一点，比普通的那种无痕的内衣，但总的来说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就比较适合你穿某些特定的衣服类型，你想要看起来整个胸型都非常饱满的话，我觉得穿这件你的胸型就会集中挺拔很多，然后也不容易显得整个人很臃肿，因为它在你胸腔的这两侧做的相对是比较窄的，往前面才开始有胸。所以像我之前买的一些普通的没有什么塑形效果的无痕内衣，跟它比的话，我觉得更像是有胸垫的运动内衣，舒服但是没有什么塑形效果。然后我买的是这款背后无痕的，我记得它还有一个搭扣款，但是我没有买。真的，我的少女时期穿那种搭扣内衣我穿的是够够的了，我这辈子都不想再穿搭扣内衣了，所以我坚定的选择了这款无痕的。而且我跟你们说，这款它还送了一个超级厚的胸垫，就是可以替换这个的，但是我个人不是非常能够理解，因为我觉得那个加厚款真的你穿上身就是假到我自己都有点羞愧了，我个人不是很喜欢啊，我觉得这个基础款的完全够用了。那根据以上分享的几款胸贴内衣，我得到了一个结论，就是我觉得小胸真的蛮好的，想大就大，想小就小。今天我是性冷淡的 T 台模特，明天我就是凹凸有致的性感尤物，大小完全看我自己的心情。好啦，那今天的分享就到此结束啦，希望这个主题能对你们的夏日着装能够有所帮助。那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也不要忘记给我点赞、留言、转发，一键三连哦。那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